パンでもみんな踊りを踊っているよ。お鍋の中からインチキおじさんどうぞ。いつだって忘れないエジソンは偉い人。そんな登場式だったかな。リラピーシャラピーシャラバッパパラパーピーシャラピーシャラバッパパラパーピーシャラピーシャラおへそがちらりだったかな。リラピーシャラピーシャラバッパパラパーピーシャラピーシャラ踊るポッポリンピーシャラピーお腹が減ったよ。ピーシャラピーシャラバッパパラパーピーシャラピーシャラ踊るポッポリンピーシャラピーお腹が減ったよ。小丸子被模仿。放学了，是呀、啊，拜拜拜拜。哦，明美，小丸子姐姐，很久没有看到你了，给，非常感谢。明美，你画得很不错哟。嗯，马马虎虎，不过我很喜欢画画。是呀、啊，画画很有趣的呢，我也非常喜欢画画哟。那下次我们一起画画吧。哎！为什么我总是画不好？画得挺漂亮的。小丸子姐姐，你画个公主吧。公主，好嘞。我也不能够落下哦。我是模仿着姐姐的画的。小丸子姐姐，你再画几个吧。好啊好啊。喂，别笑了，有这么好笑吗？不过他叫你小丸子姐姐真好笑。没呀，对于一年级的小孩子来说，三年级的小丸子就是个堂堂正正的前辈了。就是，可别小看我哟。因为很多小朋友都把我当作姐姐师傅来仰慕呢，不管我画什么他们都会模仿的。你小的时候不是还一直模仿我的画来着？你不记得了吗？我才不会去模仿姐姐的画呢。模仿过没有？这么说来，小丸子小的时候什么都喜欢模仿姐姐呢。是的，是的，姐姐要是说买把黄色的伞，本来要买红色伞的小丸子就改口，说要买黄色的。就连饭碗和内裤的图案都要跟姐姐一样呢。内裤，有这种事吗？现在相信了吧，小丸子是抄袭怪。啊，爸爸回来了。哦哟，爸爸，你今天理发了吗？跟平时不一样了呢。是理发店的老板自作主张帮我剪的。哎，这种发型是玉次郎吧？嗯，一看你们就知道了吧？没有，我不知道。妈妈，你还真会看呢。是因为这件衬衫啊，和玉次郎在之前的电视节目上穿过的简直是一模一样。但只是同一个发型，穿同一件衣服，我竟然都看不出来。总之差别真的是太大了。哎呀，真是吵死了。真是的，爸爸，我说过多少次了，不要把衣服翻过来扔在地上啊。真拿爸爸没办法呀。哎，等等我姐姐。不行，我要是等你的话就要迟到了。姐姐不等我真坏。
哦，早上好，小丸子姐姐。明美，你那是怎么了？真是的，还问我怎么回事，还用问吗？我想跟姐姐的发型一样。哎，看，我还让妈妈给我买了跟你一样的铅笔，如果用一样的笔去画画，就可以跟姐姐一样画得那么好了。真的耶，跟我的那只一样。下次去姐姐家，你可以教我画画吗？可以啊。太好了，再见。那孩子连发型都跟你一样啊，这就跟爸爸模仿玉次郎一样。吓了我一跳，他简直就是迷你小丸子，连说话的方式都很像。哎哎，真是的，你问我怎么回事还用问吗？我想跟姐姐的发型一样。啊，他学的还真像啊，这下怎么办呢？小丸子一个人在厕所里面对着镜子自言自语什么呢？哦，哎，真是的，原来我一直都是这样子讲话的呀。讲话的时候通常都是看不见自己是什么样子的。我们照镜子的时候一般是不说话的，总是一副正经的样子。哎，明美连发型都在模仿小丸子吗？看来她真的很喜欢你呢。是吗？是的，如果你喜欢一个人，你就会模仿他的一切。美环同学，你看，我买了跟花轮同学一样的笔盒。你们不准学我。不会的。小青青，你们聊得真热闹。花轮同学，你看，我跟花轮同学是一对哦。对不起，你那个跟我的可能有点不一样。你说什么？我的笔盒是妈妈从法国给我带回来的，我想在日本应该没有卖的吧。哎，怎么会这样？模仿花轮同学并不是你想模仿就能模仿的。说的没错，爱是尊贵的，每个人都会经历一次甘甜诱惑的陷阱。别唱了，冰淇，唱得真难听。唱得不错，挺厉害的嘛，冰冰。你唱歌的方式和动作跟百惠一模一样。完全不一样。什么？哪里不同了，野口同学？喂，野口。模仿的基本功是观察，要做到一闭上眼睛，脑海中就能浮现出他的每一个样子。我可以把花轮同学模仿得惟妙惟肖，那是因为不管什么时候我都在观察着花轮同学。嘿，宝贝儿。你不用再模仿了。为什么，银同学？你难道是在说我模仿得不像吗？我不是这个意思，我……哼。小丸子，又把东西到处乱放，快点给我整理一下。没有很乱了啦，而且我觉得乱乱的更舒服。唉，真是的，真想让那个叫明美的女孩看看你现在的这个样子。没错，如果要模仿的话，还是要挑一个好的对象哦。如果小丸子一直模仿我的话，我想总会比现在要好一点吧。真不知道我哪儿做错了。什么嘛！好啦，我现在就收拾好了。哎呀！哎呀！你在干什么？这是什么？嗯？嘿，还真是一模一样啊！看，我们说的没错吧？其实小丸子以前也有可爱的一面的。我说明美，你以后就不要再模仿我了，好不好啊？为什么？因为你长大了就会变成我这个样子喽。姐姐，你说什么呢？我希望长大以后像小丸子姐姐这样。明美妹妹，你这么说我好开心呐。好，接下来我们要画什么？那么我们……丸子，电视正在播百惠呢。哦，是真的，
野口同学说的没错，他的身体动作、手举起的角度，还有视线，的确跟之前冰冰模仿的不一样。哇！哦，不愧是野口同学，白灰小姐好漂亮。哎，没错，真的很漂亮，我也很喜欢她。姐姐，我们来画百惠小姐吧。好，画得真像，我想要这幅画。那就等我涂上颜色再送给你，好不好，明美？啊！我要关灯了。嗯。第二天。啊，明美，早上好。早上好。啊，明美同学，你又管发型啦？嗯。是昨天我要我妈妈帮我剪的，我说要剪成百惠小姐那样的。我也想模仿百惠小姐呢。小丸子松了口气，那孩子因此就不会走错人生道路了吧？接着，小丸子脱衣服的时候不要把衣服翻过来，穿的时候就会容易一些。哎。我原来在不知不觉间学会了爸爸脱衣服的方式。小丸子突然发现，这是由于不知从什么时候开始，他的一举一动都在模仿爸爸的缘故。真是的，我可是小丸子啊。哦，你真坏。香肠，妈妈，妈妈，我今天要跟小玉出去玩，你给我做便当吧。啊，要去哪里玩啊？哦，还没有决定呢，就是边走边看有什么感兴趣的。什么嘛，你们可不能去太远的地方哦。真是的，两个小孩子能走多远嘛？有什么好担心的？话虽这么说，我们不会有事的，我们只是随便走走看看，走累了就吃便当，然后再走，差不多了就回家。记住，不要迷路哦。嗯，要小心点，不要跌倒。是是。还有，不要靠近危险的地方。我知道了，小玉会跟我一起的。也是啊，有小玉陪着我就放心多了。真是的，不信任自己的亲生女儿。我是这样吗？那是由于你日常举止的缘故。真开心，偶尔出来走一走。嗯，我们已经走了很远呢。我有一点点累了呢。小丸子，你饿不饿啊？哎，你这么一说的话。啊，哈哈，你的肚子告诉我了。既然已经走到这里了，不如就在这里吃午餐吧。就这样吧。自由自在的感觉真好啊。好开心啊。我带了饭团过来，小玉你呢？我带了三明治来。我们交换着吃吧。嗯，午餐要交换着才好吃。哇，煎鸡蛋、炸鸡，还有维也纳香肠呢。是妈妈特意给我做的。我要是用这些饭团跟小玉交换三明治，就没有别的食物可以跟她交换了。如果妈妈多给我一片腌萝卜，还可以交换其他食物。小丸子，小丸子，你怎么了？怎么走神了？给，煎鸡蛋。煎鸡蛋，但是我只有饭团啊。如果交换了的话，那我之后……你怎么了？快点吃吧。但是。我妈妈也做了小丸子的那份。哎，我的那份。嗯，妈妈叫我跟你一起吃啊。哦，小玉，你和你爸爸妈妈都是好人啊。哎，怎么突然说这个？有这么体贴的妈妈，小玉你真幸福。相比之下，我的妈妈。小丸子，你在说什么呀？章鱼和蟹想要哪个呀？自己选吧。哎，你还带了章鱼和蟹呀？不是的，是维也纳香肠。哦，真的是章鱼和蟹形的维也纳香肠啊。
我妈妈最近热衷于这种创意做法。啊，还做了菠萝，还有菠萝，看，菠萝型的维也纳香肠真有趣。这个是怎么做的？我也不知道啊，我妈妈说切几刀就可以变成这样了。章鱼和蟹的眼睛可以用黑芝麻来做，加上蔬菜就可以变成菠萝了。真有意思，它还试了很多不同的样子呢。哎，等我回去也要告诉我妈妈这样做。妈妈，妈妈，你回来了，真早啊。没错，吃完便当马上就回来了。是吗？都去什么地方了？去了堤坝，还有……你是不是要说那里的大波斯菊很漂亮啊？嗯，比起这个维也纳香肠。维也纳香肠？这是什么呀？小丸子他说一定要做这个。嗯，这是今天出去玩的时候小玉教我的。这些是章鱼，这些是蟹。啊，原来如此。啊，我怎么没有看出来，这些哪里像章鱼和蟹了？看上去真的有点奇怪啊。真正的维也纳香肠才能做出那种形状啊。你突然叫我做，家里只有鱼肉香肠，所以就……嗯，还是有点不一样。唉，真的吗？维也纳香肠和鱼肉香肠根本就是两种不同的东西呀。但它们外表看上去差不多呀。既然说差不多，就表示不一样咯。这种是神色有点不好的章鱼。不好意思。挺可爱的，我不客气啦。吃起来味道也不错。嗯，是吗？总而言之，章鱼就是章鱼，蟹就是蟹。我才不要用什么香肠假扮的章鱼和蟹呢。红着的脸像章鱼一样红。真的耶，爸爸好像煮熟的章鱼。那我就顺便跳个章鱼舞吧，看好了啊。哎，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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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爸爸你真是的。模仿章鱼的话要绑上头巾才像。对呀，对呀，怎么样啊？看好了。像极了。大家都跟着疯起来了。不如我们也一起玩吧。好，好啊。大家都只顾着玩，把这些章鱼都忘记了。章鱼，昨晚多亏了你，我家的乐开锅了。真的吗？小玉，你对我们一家的团聚贡献很大呀。那太好了。对了，章鱼如果加条头巾就更像了。哎，头巾？嗯，是我的重大发现。是无聊的大发现。我们家妈妈用维也纳香肠做出了兔子型的香肠。兔子？嗯，把香肠切成两半，把其中的一半做耳朵和头，眼睛和嘴就有黑芝麻。哎，然后妈妈还把兔子形状的香肠放在了爸爸的便当里面，爱心便当。不知道爸爸会不会很开心呢？是微妙的神奇，再动点脑筋就可以做出更多的款式。嗯，没错，我想做墨鱼应该很简单吧。这样切几刀的话就可以做出八只脚。哎，是十只才对啊。墨鱼是十只脚，所以呢墨鱼一定要用维也纳香肠来做才可以。真是土包子。果然要用维也纳香肠。哦，对了，为什么维也纳香肠要叫维也纳香肠呢？哎，你想想，鱼肉香肠是用鱼肉做的，那么维也纳香肠呢？猪肉。那叫猪肉香肠不就好了？是不是英文呢？啊，如果是英文的话，那就要去问他了。找我什么事，小青青？维也纳香肠是猪肉香肠的意思吗？维也纳。维也纳香肠，猪牛羊肉都可以。啊，原来花轮同学，你的维也纳香肠有那么多品种啊！真厉害啊，花轮同学。啊，啾啾啾啾啾，
我们两个吃的是章鱼、蟹和菠萝，对吧，小鱼？嗯。菠萝维也纳香肠真的很少见。好吃的话，下次叫秀大叔买来给我尝尝好了。不用买，自己做就可以了。哎，自己也可以做维也纳香肠吗？真的吗？嗯，但是怎么才能做牛和羊的香肠呢？我想做法应该也是一样的吧。一样的？嗯，那要怎么做呢？嗯，对了，那为什么要叫它维也纳香肠呢？对呀，维也纳是把猪牛羊全都放在一起的意思吗？不不，维也纳用英文来说是指维也纳风格。维也纳风格？是的，因为它是奥地利的维也纳发明的，所以也叫维也纳香肠。原来是在维也纳做的。对了，除了香肠，还有维也纳咖啡、维也纳华尔兹，维也纳出产的东西很多。我知道，还有维也纳少年合唱团。但不是那个维也纳。不知道维也纳合唱团在维也纳是不是也吃切成章鱼状的维也纳香肠呢？对呀。这些章鱼维也纳香肠也很可爱。看来章鱼维也纳香肠已经抓住了野口同学的心。顺便提一下，头巾用黄瓜做就行了。章鱼，章鱼。以牛仔的造型在街上四处行走，我觉得实在是太丢脸了。但爸爸说这可是男人的浪漫，我倒觉得把落叶收集起来做成一张床更加浪漫。下一集樱桃小丸子，星期日的牛仔和落叶的床，好好期待吧。巴呀巴巴巴呀巴巴巴呀巴呀，哎呀呀！